国破那天，皇后给我披上公主的衣服，要我替她女儿殉国。我藏了瓷片，割断了那条要我命的白绫。后来叛军闯进来，我成了唯一活着的皇嗣。新君说要封我做郡主，以慰旧臣。哇，那座郡主府，它又大又漂亮啊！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皮皮听书。要死那天，我头一次见了那么多大人物。皇后和颜悦色地对我说：“你叫柳枝，看着倒是个好孩子，那就把这衣服穿上吧。”我诺诺地想，我叫春枝，我都要替你女儿去死了，你连我的名字都记不对。可我不敢。满殿的女人全都穿着素服，房梁上挂着23条白绫，那就是我们23个女人的归宿。皇后身边的嬷嬷眼睛一错不错地盯着我：“姑娘，快穿衣服吧，能替公主殉国，那是你的运气。将来到了地底下，说不定先帝们一高兴，直接把你认作赵家的女儿，那可就是凤子龙孙了。”真是太坏了，死了都不让我回自己家。明明3日前，我还只是新者库最不起眼的小宫女，根本不知道皇宫外面起了多大的风雨。可就因为我瘦，跟永安公主的身形最像，就被捉到了这里。永安公主不吃饭，是她爱苗条，爱得生了病，我却是身份低微没得吃。就连要死了，为着像公主，也没人给我准备断头饭。我捏了捏袖子里的碎瓷片，是他们先不把我当人看的，这不算我不忠心。换好衣服，我走到我的那根白绫下，皇后娘娘第一个把脖子套了进去，她的声音一丝都没有乱：“各宫听好了，殉国是殊荣，将来史书会记得我们。生前显赫，死后千古，这一世我们不亏。”大家抽抽噎噎的，却一个都没跑，低应一声：“都听娘娘的。”哗啦啦，踢倒凳子的声音响成了一片。嬷嬷满意的看了我的凳子一眼，举刀捅向自己的肚子。她是在场唯一的奴才，连穿素衣吊白绫的资格都没有，可她对这个皇家却忠心得很。我不懂她，也不可怜她，我只可怜挂在我旁边的永欣公主，她才6岁，还没我们上吊彩的凳子高。在其他人瞪大的双眼下，我拼了命的挣扎，割啊割，终于割断了那要我命的白绫。可扑通一声刚落地，有双沾满血的靴子就走到了我跟前。有道骇人的声音在我头顶响起：“这店里的人都殉国了，你竟然贪生怕死！”一抬头，看见一张被鲜血染红，不知杀了多少人的脸，我一天的恐慌终于集体爆发，哇的一声哭出来：“你们都欺负人！我怕死怎么了？你不怕你陪他们去上吊啊？”我爹说了，好死不如赖活着，所以他才赶了1天1夜的路，把我卖进宫里，而不是其他什么地方。他说皇宫里的娘娘吃饭都用金碗，总饿不死我一个小宫女。我不怪他，家里有粮食的时候，最好的干饭都在我跟弟弟碗里，我才养得白白胖胖，能被宫里的采选看上。家里穷了，娘生病要钱，卖弟弟就要砍他的小弟弟，那只能卖我。更何况宫女25岁就老了，就要被放出宫，到时候我就能回家了。可现在我刚从要吊死我的白绫上下来，就遇上了这么个杀神。他盯着我：“你是哪宫的公主？”我把头摇得像拨浪鼓，指着屋里：“我不是公主，你要杀公主，他们全挂在那儿呢。”他旁边有个讨人厌的，立刻跟他说：“属下听闻永宁公主为心上人结石结出了病，瘦得皮包骨头，被送去行宫休养了3、4年，看着倒是像她。”我还想再摇头，那个手下转身出去抓了个太监进来，指着我问道：“他是谁？你认识吗？”那太监哆哆嗦嗦地看了我一眼，连连磕头道：“是永宁公主，是皇后娘娘的永宁公主。”说完，他喊了一声：“公主，大燕万岁，奴才去了，你也赶快吧，皇后娘娘会来接您的。”然后连杀神都没拽住他，他就撞了住。我哭得更大声了，杀千刀的，要死就死，临死还说谎，阎王爷一定拔了你的舌头。那个杀神蹲下来，看着我缓缓笑道：“永宁公主，想活吗？想活我就给你一个机会。好消息，杀神不杀我，还封我做了郡主。坏消息，我这个郡主要被软禁。”小小的房间里，萧贺冷漠地对我说：“封你做郡主只是权宜一计，你们姓夏的不配再享荣华，以后这间房就是你的囚牢。至于饭食，宫里最低等的杂役吃什么，
你就给我吃什么。我摸摸肚子，哎，我从前就是最低等的杂役，又要吃不饱了。可第二天，那个声音尖尖的小太监把饭送进来，打开盒子，里面竟是一个完整的灰面馍馍和一碟能见到肥肉丝的炒菜。叫旺财小太监，是他真的小，矮矮的一个，看着才11、12岁。他把饭盒往我面前重重一放，小嘴就噼里啪啦道：哼，管你以前是什么凤子龙孙，现在还不是要跟我们吃一样的东西？也就是我们陛下人善，你爹害了他全家，他还给你饭。旺财说不下去了，旺财瞪大了眼睛，因为我3口2口把饭全吞完了。乖乖，萧贺可真大方，连最下等的杂役饭都有油水。吃完了，我才抬眼去看呆掉的小孩，打着嗝问他：你说啥？我害了陛下全家？他惊恐地看着我，不都说公主吃白菜都要用鸡汤煮吗？你居然把灰面馍馍吃完了？我冲他笑了笑，告诉你个秘密，我不是公主，只是个小宫女哦，你快去告密吧。他朝我翻了翻白眼，难怪吃得这么香，合着是想骗我啊。陈哥哥早就告诉过我，说你想假冒宫女逃跑。你别做梦了，你爹害死陛下全家，陛下才不会放过你呢。旺财从前大概跟我一样，很少有人跟他说话，所以一说就收不住。巧了，我也是。就这么我哄一句他讲3句，我终于知道自己有多完蛋了。原来萧贺跟大燕那个皇家有解不开的灭门一仇。萧贺的父亲是个忠君爱国的大将军，可先头那个皇帝冤枉他造反，用圣旨把他全家骗回京城，却派兵围了他的家。打仗的人都有血性，他爹战死，他娘带全家悬了梁，只有他一个，上吊的绳子没系紧，被他爹的下属救了下来。后来大燕的皇帝越来越荒唐，大家都反了，他也用他爹的名头招兵买马。或许是杀父杀母的仇恨在后面追着他，他竟成了最后打进皇城的那一个。我摸了摸脖子，原来萧贺的这里也跟我一样套过白绫吗？旺财过完了说书的瘾，把头扬，没想到你这个公主还挺平易近人，等着吧，晚饭我再给你送。不得了，我碰上了大好人，晚饭竟然是糙米粥配咸鸭蛋。我边吃得满嘴流油，边朝旺财竖起了大拇指，你真仗义，这是你花钱帮我买的吧？在宫里，有钱的太监宫女想吃好的，也可以偷偷花钱跟御膳房买。旺财脸都气红了，我才不给你这种前朝余孽买饭，这就是最低等的杂役饭。陛下说了，头3个月全宫都要吃好的，要把大家的肉鸡养回来。我们陛下才不是你们大燕这种不给人活路的王八犊子。我默默低下头，好可惜，我做奴婢的时候，头顶上不是这种主子。别人的肉有没有养回来我不知道，反正吃了1个月，我干瘦的没有那么吓人了。倒是薛贺，等他有时间再见我，瘦得像条丑丑的黄鼠狼。太瘦了，我下意识就把手上在啃的馍馍递了过去，吃吗？可香了。他看着我，就像在看一个脑子有毛病的人，看了良久才道：旺财说你吃杂役饭一直吃得很香。本来我还不信，今日一见，为了否认自己的身份，永宁公主，你可真是努力。这些时日，旺财看我实在太不讲究，跟当日萧贺旁边那个叫陈良的手下提过我可能不是公主。陈良找了宫里还活着的前朝宫人，可无论谁来指认，他们都叫我永宁公主。甚至我把家里的地址报给陈良，让他去找父母来认我，他也说那里是有个溪水村，可根本没有我爹这好人。我不知道前皇后是怎么做到的，就像我不知道当初他们给我涂了什么药膏。不过3日，我满是伤痕老茧的手就柔嫩的仿佛从来没做过活。既然说不清，我抬头嘿嘿笑道：是啊，我可努力了，努力活着有什么不对吗？萧贺的眼神暗了一瞬，也笑道：没什么不对，可既然你想活，就得对我有用。萧贺把我接出了软禁的小房间，其实那里挺好的，比新者库翻不了身的大通铺好。接出来，我才知道他为什么那么瘦。7早8早的天，月亮的影子都还在，他就得起床批奏折，批到晚上的月亮都老高了，还在批，那些奏折简直比命都长。他上朝，我上不去，可旺财爱说书，形容有些大臣不干人事，把萧贺气得直砍人，形容的手脚并用。而且萧贺说砍，那是真砍，菜市口的第3天2头就要红一次。旺财却觉得那些人砍得好，
他咬牙切齿道：“那些蛀虫，陛下给他们机会，他们还贪。要不是这些贪官，我就不用做太监，也不用连我爹妈是死是活都不知道。”说到最后，他的声音隐隐带了哭腔。这宫里的太监，人人都有一个苦出身，有人爬上去以后就忘了，有人一辈子也忘不了。旺财就是忘不了的。他在萧贺攻进城门那天，提着刀，抖着手，从背后刺穿了那个一直欺辱他的大太监。陈良看见了，觉得他是个好样的，就把他放到了萧贺身边。我也觉得他是个好样的，所以他对我在阴阳怪气，我也不生气，反正我叫于春枝，他骂的又不是我。萧贺把我带在身边，只有上朝跟睡觉不需要我跟。他还给我提升了伙食，3餐都跟着他吃。甜甜的红烧肉，糯糯的白米饭，香喷喷的鸡汤，但是没有旺财说的那种费功夫的大白菜。旺财满眼都是崇拜地告诉我，陛下才不吃那些费老鼻子劲的功夫菜呢，他说那叫劳民伤财。吃饭嘛，还是实在最重要。我把嘴巴塞得满满的，哐哐哐点头表示同意。直到有一天，我吃太饱，脑子好像被饭堵住了，看见萧贺又只吃了2口就要扑到奏折上。鬼使神差的，我塞了一勺饭进他嘴里，再吃点吧，这么瘦，你爹娘会心疼的。一瞬间，他就扣紧了我的手，眼神冰冷，凭你也配提我爹娘？我家是没人了，可你家也没有了，要往我胸口上钉钉子，你还嫩得很。我应该要怕的，进宫的时候教导嬷嬷教过要怕，可我看了他那么多日，就是生不出对着前皇后那种恐惧。犯了倔劲，我把勺子又往前对了对，那就更要吃了。地下的人上不来喂你，你不吃饭，他们该着急了。咚咚咚，大殿里跪了一地。萧贺身边那个太监总管刘公公惊叫道：“大胆！来人啊，快来人把他拖下去！”可萧贺却突然一口咽下我的饭，意味不明地笑道：“知道我为什么把你带在身边吗？我就是要让你看看，朕这个皇帝比你们大燕当得好1000倍万倍。朕要你这个公主亲口承认，你们大燕王的好。”他的眼神在发亮，我点点头，又舀了一勺饭道：“好，大燕王的好。来，我们再吃一口。”那天以后，整个勤政殿的人看我都像在看疯子。旺财问我：“你为什么那么做？”我挠了挠头，他是个好人，好人就该长命百岁。不吃饭光干活，我怕他死。从前最饿，到快要活不下去的时候，我会麻木地边搓衣服，边幻想有个好人从天而降，把那些克扣我们吃食的人都打倒，让我能吃得饱饱的再洗衣服。萧贺就是这个好人。出来后我去新者库看过，那里还是有很多洗衣服的小姑娘，可她们能吃饱，能拿足足的月钱，还能每个月在宫门口见一次家人。如果是给萧贺洗衣服，我愿意洗一辈子。旺财神色复杂地看着我：“你跟前朝那些王八蛋不一样，你是个好公主，以后我不骂你了。”不止旺财对我改了看法，萧贺也改了。他不再拘我跟着他，给我指了一个宫院，还给我派宫女。刘公公问我要什么样的，我想了想道：“我要宫里最瘦的。”大大小小一溜烟的女孩子站在台阶下，最瘦的那2个叫清河和桃花，尤其是清河，就跟从前的我一个样，就连手上洗衣服洗出来的冻疮和老茧都差不多。我指着他俩说，就要他们做我的贴身宫女了。一个店需要很多宫女，其他的也都留下了。我们五谷轩什么都不多，就是饭最多，我每天都会把郡主的份粒领得满满的。那些份粒，我就是长了3张嘴都吃不掉，全都拿来给他们补油水。长久不吃大荤的人，突然吃就会容易吐，其中清河是最严重的，可他们全都闭着嘴咽了回去。桃花嘿嘿笑道：“这么肥的肉，可不能吐出来变成泔水，就是拉死，他也得从我肚子里掀过一遍。那个混样，就像我刚跟着萧贺吃饭不肯吐一个样。就这么吐着吃着，到他们再也不吐那天，五谷轩再也没有一根麻杆。看着一排排匀称的骨肉，真是好开心啊，就像把当初的自己好好养了一遍那么开心。更开心的是，我对萧贺有用了。可能是怕我再把勺子塞在他嘴里，跟我吃饭的时候，他怎么也会把御膳房上的一整碗饭吃完。旺财就央着我，每天起码来陪萧贺吃一顿饭。我屁颠屁颠就去了，养他的成就感可比养我宫里的还足。等我把他养得俊了一点，不那么像黄鼠狼了，
他有时候会开口跟我聊天，吃块肉而已，你在高兴什么？我趁机给他夹一块，因为我还有嘴吃肉啊。那些曾经跟我一起洗过衣服的人，我被带走那天就全被杀了，只因他们是最熟悉我的人。那个欺压我的总管死了，我当然高兴，可死的更多的是跟我一样被欺压的人。想起他们，我又狠狠吃了一块肉，道：有肉吃，不，菜也行，只要能吃饱，能看见太阳，我就高兴。萧贺古怪地看着我，又问：天下最重要的事就是活着吗？哪怕对不起父母，对不起天地。我知道他又在讽刺我当初贪生怕死，我不是永宁公主，自然不怕他笑话。可我想起那个小小的永兴公主，替她委屈道：国家亡了，难道是公主的错吗？既然不是，凭什么要我们殉国？自己愿意的就算了，那叫有气节。可最小的公主才6岁啊，她懂什么？她甚至都不算活过，她才没有对不起父母，是她父母对不起她。做父母的居然不想着为孩子求生，那才叫枉为人。先皇后很坏，她想要气节，又想要她女儿的性命，就杀那么多无辜的人。可永兴的亲娘也坏，她女儿才6岁，哪怕尝试着带她逃跑呢，她却连试的想法都没有。越说越生气，我抬头道：陛下也很奇怪，你好不容易活下来，还成了天下最大的人，可您既不好好吃饭，也不好好待自己，不觉得亏得慌吗？我的嘴巴又比脑子快了，等我意识到不对，想闭嘴，店里已经静得掉根针都听得见。萧贺的脸很深沉，可他没有罚我，只是挥挥手叫我回去。萧贺冷了我几天，再召我去吃饭，他好像更信我了，连御书房都让我进。有一次我还在，他看奏折竟然看睡着了，周围一个人都没有，没忍住，我就凑了上去。看着他紧闭的眼睛，我好奇地摸了摸他薄薄的嘴唇，长得这么好看，怎么就是不喜欢说话，也不喜欢吃东西呢？摸够了，我在他耳边轻轻说：萧贺，你这个大笨蛋，我才不是公主，我叫于春芝，下河县溪水村的于春芝，你听清楚了吗？说完，我长长叹了一口气，算了算了，不是你笨，是大燕的皇后太会骗人。那就当我是永宁公主吧，做公主也没什么不好，还能陪你吃吃饭。若我还是从前那个小宫女，大概只能跪在公道的两边，连抬头偷偷看她都不敢吧。可我还是惹她生气了，在她拿奏折询问我，发现我一个大字都不认识的时候，萧贺摆了脸，早就听说你13岁就顽劣的为了一个男人不肯吃东西，还被挪去行宫休养，没想到你比朕想的还荒唐，竟连字都不识。从今日起，一天3个时辰，就在旁边给我学。我不喜欢被他嘲笑，更何况能学字是多好的事啊，便学得比吃饭还用心。学着学着，萧贺又对我生了新的不满，他指着一本奏折对我说：托你们大燕的福，京城又聚集了一批流民。既然你是大燕的公主，总没有你想扶他们受罪的道理，你跟着去安置灾民吧。他说的是去年黄河泛滥，那是压垮大燕的最后一根稻草。黄河沿岸死伤无数，堤坝冲垮了，大家才知道见他食用的全是最次的材料。可老皇帝那时却为了宠妃要大建宫殿，还全国抓工匠。萧贺的军队一半是打进来的，另一半是绝望的百姓沿路开城门放进来的。五谷轩的宫女听见了，都求我去求个恩典，带着他们一起去。桃花求得最恳切，她哭道：郡主，您就带我去吧，我就是那边逃难出来的，遇上萧家军，跟在后面才捡了条活路。我想为家乡尽一份心。他们都是刚入宫不久的，不知道宫里规矩严，轻易出不去。我正为难，旺财却拍着胸脯保证道：别哭了，小爷给你们去办。安置灾民的活跟御膳房差不多，2个人负责一个炉灶，一个烧火，一个煮粥，筷子插在里面不倒就是要求。煮好了，一碗一碗舀给灾民，速度要快，慢了就容易哄抢。大家都是苦人家的孩子，除了清河大病初愈容易累，其他人手脚都不慢，尤其是桃花，恨不得从早到晚一刻也不歇，到最后差点晕倒，被我强制停下来，还在笑。他笑着道：看得见粮食，头顶上还有棚子遮盖，这哪里累？您根本不知道去年的黄河边长什么样。我们运气好的站在高地上，看着脚底下全是水，水里是一张张泡囊了的脸，都分不清那是谁的父母妻儿。
灾停了，官府不给赈灾粮，还不准我们跑，我堂姐半袋米就被买走了。我娘怕我爷爷接着卖我，半夜拉着我就跑了。我家乡那些姐妹也不知道有没有命活着吃这一口粥。她是真开心，也真的不哭了，可其他人却被她弄得眼泪滚滚掉，尤其是清河，难过的捏拳把手掌都掐破了，爬起来就接过桃花手里的活抢着干。大家热火朝天地干着，可第5天，那些灾民不知道从哪里听说我是前朝公主，地上捡起石子就往我身上砸。人群里激动地嚷嚷着：我呸，用你来给我们施粥，你们大燕坏事做尽，根本一个都不该活。我女儿才17岁，可怜再也不能张嘴吃饭，你就该替她去死。你还我儿子命来？就你们这种禽兽不如的皇家，偏还有那种糊涂官要给你们守气节。张明公那个老匹夫，他空有满身的治水本事，却说什么一臣不是二主，不肯做本朝的官。你与其在这里假惺惺的施粥，还不如去把那些老不死的骂一遍，把他们骂出来做事。吵闹的咒骂声里，有个清癯的老伯，腰板挺得笔直，骂我骂得格外长。可我推开护着我的官兵，抱着头走到他身边，急切地问他：老先生，你是说治水的事，我能帮忙？那个老伯姓徐，是个脾气暴躁的清官。他说新朝百废待兴，可偏偏有些读书人读得淤了脑子，说忠臣不是二主，明明有本事，却不肯为百姓做实事。这其中他最想骂的那个张明公，治水很厉害，萧何派人请了很多回，甚至派的是朝廷上最大的官，可他说他家是前朝的开国功臣，绝不会当本朝的官。这种人还不怕萧何杀他们，杀了正好给他们在史书上赚个名声。我惊呆了，问：这也能赚名声吗？徐老伯翻了个白眼，林子大了，总有些人喜欢捧这种忠贞的臭脚。我跑去找萧贺，跑得气喘吁吁，自告奋勇道：那个张明公大人，你让我去劝吧，也许他会听我的。萧贺摇摇头道：你不行，你不够坚定。我疑惑了，我哪里不够坚定？他看着我，我问你，你是于春之还是永宁公主？这是他第一次主动提于春之这个名字，我惊喜地抬头：你愿意相信我是于春之了？他不回答，只是沉静道：去劝那些老顽固，一个小宫女是没什么用的，只有永宁公主的身份才能敲开他们的脑壳。你想清楚，你若要去，你就是永宁公主，且一辈子都只能是永宁公主。萧贺说这话时，脸上什么表情都没有，仿佛在说一件再平常不过的事。可我再笨也听懂了，他愿意相信我是于春之了，但他还是要我做永宁公主，一辈子都做。我的脑子霎时成了一团浆糊，喃喃道：如果我不愿意呢？他依旧沉静：不愿意，朕就送你出宫，黄河的堤坝自有别人去修，这天下没有缺了谁就不行的事。想起徐老伯的愤慨，我问道：那别人修跟张大人有区别吗？自然有区别，他去修，黄河边的人能活的机会就多2成，所以他若再不去，为了那2成人，朕就斩他全家。徐老伯说：那种人不怕死，他们真奇怪，不怕自己死，不怕全家死，也不怕老百姓死。可我不喜欢死人。我掰开手算了算，我们溪水村一个村就有100多口人。桃花说黄河好大好大，有成千上百个村。我想回家，我想让爹娘再抱抱我，可这些想，比起那些掰手指头都数不清的人活命，实在太不重要了。挤掉眼睛里的水，我坚定地对萧贺说：我想好了，我是前朝的永宁公主，现在的永宁郡主。当郡主多好，有一辈子吃不完的肉呢。只是陛下，等很久很久以后，一切都过去了，你可不可以帮我找3个人？找我爹、我娘和弟弟，哪怕不能相认，我也想看看他们过得好不好。他看着我，叹息了一声，却还是点头应了。萧贺说要成事，我光当公主还不够，得听他的。于是我就继续出宫施粥，保护我的士兵增多了，来领粥的人不敢再朝我砸石头，很多人就专门排我的队，领完粥再啐我一口。为了速度快一点，我让桃花和清河都来帮我。桃花替我委屈道：您明明就是好人，您又没做过恶事。我反而好奇地问他：当初知道要来伺候我，你不讨厌我吗？他不好意思地挠了挠脸：讨厌啊，
我还想往您茶里放巴豆呢。可您给我吃饱饭，根本不像传闻里那么坏，我就又喜欢您了。我又看向清河，你呢？清河怔了怔才道，一样，我跟桃花一样的。那些灾民也跟他们一样，起初所有人都在骂我，可我熬粥干活不偷懒。慢慢有少部分人就说一个养在行宫的公主，大燕作恶也跟我没多少关系。再后来，哪怕不喝粥，好多京城的百姓也跟看景一样来看我。等聚过来的人越来越多，张明公终于也来了。那是个皮肤黝黑的中年人，他蹙眉看着我，第一句话就是：“公主，您剁了您母后的风骨。”我擦擦手，暗暗吸一口气，给自己打气，照着跟萧贺演练的那样，走到他面前，庄重地扬声道：“张大人，您错了。母亲她早已明白大燕做错了什么，她殉国只为赎罪，而不是要跟大燕共存亡。”听见我的话，张明公立刻生了怒气，先皇后大意，他有何罪要赎？您在新朝苟且偷生，已是丢尽祖宗的脸，居然还敢妄议他。萧贺说，张明公是个很矛盾的人，前朝并没有给他公平，那倒塌了的大坝不是他主修的，因为若他主修，旁人能贪的钱就少。他只修了很少的一段，可那段死的人最少。他心里知道大燕是不对的，可他觉得君主不贤，只能靠谏，靠规劝。造反，那便是大逆不道。他不认萧贺的正统，他的正统只有大燕。在大燕，他最欣赏的皇子是永宁的亲哥哥，最敬佩的人是先皇后。若想撼动他顽固的想法，只能从这两个人下手。而我现在是世人眼里的永宁公主，最有资格替先皇后讲话的人。既如此，那我就可以欺负死人说不了话，任意装扮他的死亡，胡说一些他根本没说过的话。我从袖中拿出一块软布举起，张大人，当日我也跟你想的一样，母亲是为了气节殉国，可我侥幸没有死，却在母亲身上发现了这个东西。这是罪己诏，是他说大燕有罪，我们皇室不该苟活的罪己诏。看了他，我不愿再寻死。我跟母亲想法不同，既然错了，寻死毫无益处，我们应当去弥补。尤其是陛下允了我的请求，让我出宫为灾民尽一份心意。看见这些衣不蔽体、食不果腹的百姓，我才更知道母亲为何留下罪己诏。我们大燕竟错到了如此地步，我父亲枉为天下一主。边慷慨激昂地说，我边打开那软布，上面是用鲜血写就的血书，过了些时日，血迹已经变了颜色，可却加更显得冲击。我指着其中一句，朗声道：“张大人，您看见这句话了吗？”我母亲说：“为君为官，当以百姓为先。大燕亡于己，而非亡于后来者。若新君宽仁，以民为先，天下臣工不必顾虑。大燕无气节，须诸君守。诸君当效其力，共筑天下安宁。”这些话很文绉绉，我背了好久，周围大部分百姓都听不懂，可少数读书人和张明公却是听得懂的。他满脸震动，挺直的背也佝偻下来，颤着声问：“这当真是你母后所言？”我把布条塞进他的手里，您见过我母亲的字，可以自行分辨真假。我本不想拿出来，大燕再不对，那是我的家国，我想留他最后一丝颜面。可我出来施粥才知道，您这样的能臣，竟还在为我大燕守节。陛下说您有大才，有您在，黄河能少死成千上万的人。所以今日我不能再藏私了，若您真的敬重我母亲，您听她的吧，去做只为百姓的官。来领粥的都是水灾的灾民，听见能少死那么多人，砰砰砰就全跪下了。为了活，他们磕头磕得无比诚心。大人，这位大人，我替我们全村求求你了。我可怜的娃啊，他才5岁，他要是能等到大人，就不用死了。大人，我不待在京城了，只要您愿意修黄河，我跟您走，我去做劳工，累死在河道上我也愿意。我家里人能活了啊。一声声的祈求里，我终于在这个扭巴的大人眼里看见了松动。10日后，张明公带着萧贺费尽心力筹到的修堤款启程去了黄河。他没怀疑那封血书，因为那是萧贺对着先皇后的字亲自伪造的。虽然我不懂，但我信萧贺的能力。先皇后那样的人，再厉害也不会有萧贺写的那些觉悟，真是便宜他了，得了那么好的名声。可事情被那天在场的读书人传着传着，我的名声也开始不对劲。越来越多的人说我大义灭亲，心系百姓，
还认可新朝的功绩。我这样的前朝公主就该待在陛下身边，劝诫陛下勤勉政事，以民为先。女子能长久待在皇帝身边劝诫的方式只有一种，那就是做他的妃子。萧贺来问我的时候，带了一壶酒，我没喝过，一杯就猛猛递上了头。我听见他说：“于春之，你要嫁给我吗？”太吓人了，一个皇帝问我一个小宫女要不要嫁给他。可喝了酒的人胆子就会变大。我眯着眼使劲瞅他，看不过瘾，又开口问他：“陛下，你看见我高兴吗？”我看见萧贺的时候就很高兴，像有人在我心里烧糖水，飘飘的，甜甜的。我想他也有这种高兴，如果他有，我就愿意一辈子不走。萧贺捏了我的脸一下、2下、3下，然后简短地回答我：高兴。因为这2个字，我答应嫁他了。这是新朝的第一场喜事，满皇宫都挂起了红绸彩带，大家都很开心，只有清河的脸色有些郁郁。他避了人，悄悄对我说：“郡主，您知道做妃子是什么样的吗？”我点点头，知道啊，就是能陪在陛下身边，陪一辈子。他摇头：“不是的，做皇帝陛下自然是雄主，可越好的皇帝，能分给后宫的时间就越少，这些时间还要同时分给很多女人，你能得到的只有很少很少的一点，很少很少的一点啊。”我可惜道：“原来我能让他高兴的时间不多呢。”清河急了，来握我的手：“您没听懂吗？他没办法是个好丈夫。”我笑了笑：“我懂啊，可我还是想嫁给他。他那么伟岸，肩上扛着天下，而我小小的一个，哪怕只能给他片刻欢愉，我也觉得自己是有用的。”清河又道：“就算您想陪他，可您不懂后宫，人多了，这里就有无穷无尽的阴谋和算计，凭您的心性，您应付不了。若有一日陛下不再喜爱您，日子会比您想象的还要难熬。”他在担心我，他不相信萧贺，可我相信。我坚定地告诉他：“不会的，就算陛下以后不喜欢我了，他也会把我当个人待，因为他就是这样，很好很好的人。我们永远假设不了将来的事，就像1年前的我，做梦也梦不到如今的日子。若因为担忧还没来的困难，就放弃眼前想要得到的，那便连当下的甜都没有了。更何况如果萧贺会变，那谁又能保证我选别人不会变呢？”清河看懂了我的坚持，最后问我：“你现在很幸福，对吗？”我点头：“很幸福。我很幸福，可我的幸福却要了清河的命。”那是很平常的一天，萧贺说他要来五谷轩跟我一起吃饭。进门的时候，陈良就站在他旁边。据说陈良是军中武功最高的将领了，才会被任命护卫整个京城和皇宫的安全。可清河竟选了这样的时机，拔出一把匕首朝萧贺刺过去。陈良抽出刀就挡开了那把小小的匕首，然后清河冲着他的刀直直撞了上去，鲜血喷涌而出，几乎是立刻，清河就只剩了一口气。我的脚不受控制地冲过去抱住他，不解地问他：“为什么？你到底为什么？”萧贺很难杀，他吃的每一道菜都有人是毒，陈良几乎不离他左右，他自己身手也很好，可再难杀，也没有真心想要他命的人会选今天这样的时机动手，他根本是在送死。清河笑了，像解脱一般，在我耳边留下此生最后一句话：“我在你枕头里放了信，记得看。”他死了，死得透透的，鼻子里没有气，胸口也不再跳动。桃花哭的眼泪鼻涕一大把，可他不敢出声，他哭的人现在是个反贼。萧贺扶着我，在枕套里找到了那封信，清河的字很好看，是我一辈子也练不出来的好看。那上面写着：“于春之，先跟你道个歉吧，对不起，我母后要杀你。”她是个烈性的皇后，也是个柔软的母亲，她太想我活着了，可她忘了我是她生的，同她一样的脾性。她死了，我没办法隐姓埋名安乐地活着。我回宫是来杀萧贺的，灭国一仇，不共戴天。可我运气真不好，分到了你店里，这里有桃花，有旺财，还有好多好多姐妹。我头一次知道，原来那些我吐掉不想吃的食物，是他们求都求不来的生机。离开这座皇城5年，再回来，认识的人，听见的声音，都在说我父皇母后有多残忍。这不是我熟知的世界，我不信那些话，
毕竟从前他们见了我父母，有说不完的好话。可后来我不能不信了。周棚里灾民扔的石头，吐向你的口水，每一样本都是我该受的。谢谢你的那份罪己诏，我知道我母后写不出来，是你送了她一份死后哀荣。更谢谢你愿意代替我成为永宁，世人眼中那么好的永宁。可是对不起，我还是要杀萧贺。我的生命只能结束在这件事上，因为我是我母亲的女儿。余春枝，信看完就烧掉吧，把这个名字永远留在这里。祝福最好的永宁郡主此生安乐。我该是要恨他的，若没有自救，我早就代替他死了。可五谷轩里，我认识的清河会哭会笑，会包容会体贴，乖巧得看不见一点先皇后的影子。眼泪代替理智，掉落的心好疼，像有好多刀在割那么疼。萧贺烧了信，伸手来抹我的泪，他什么都没说，只是把我抱在怀里，等我哭够了，才淡淡道：人个有命，我会把他跟他母亲葬在一起。放心吧，他在地府会如愿的。很久很久以后，我才知道，那处坟堆不仅有清河的母亲，还有那个他爱慕多年，为了他的国死在战场上的少年将军。山河不在，所爱皆是，仇不成仇。他只是没有力气活着了。我嫁给萧贺了，像清河说的，只能分到他不多的时间。可也不像他说的，后宫里有很多人。我是妃子，不是皇后。但很多年里，皇宫都没有皇后，连妃子也只有我这么一个。既然如此，太子当然只能是我生的。朝堂上有人说话不太好听，他们说那前朝的公主有先例，可立他的儿子做储君却没有先例。萧贺在那些奏折上划了红红的叉，批注道：那就从朕开始开先例。他在床榻上安慰我：放宽心，朕是开国的皇帝，现在也不是刚见朝风雨飘摇的时候。这点先例，朕还开得起。这种先例当然很难，可他是耗费人生大半精力创造了盛世的皇帝，他说能就一定能。反正这辈子萧贺说什么我就听什么，他是英雄也是夫君。番外，萧贺心里有个秘密，他不是萧贺。那年萧家遇难，萧夫人眼看萧将军不敌，全家悬梁，只是为了给他儿子挣一条活路。他们家是萧家几代的家奴，萧夫人要他带他儿子死，他爹娘连一刻都没犹豫，就给他穿上了小公子的衣服，将他挂了上去，然后抱着小公子离开。若那时他年长几岁，奴性重一点，也许也就认了。可他只有7岁，他怕死，也不懂都是命，为什么要替另一个人去死？他在手心藏了瓷片，割断了绳子。后来萧家的救援赶到，带他离开，他在后院不远处看到小公子穿着他的衣服，跟他父母一起倒在血泊里。他得救了，作为小公子，作为萧贺。所以萧贺第一眼看到余春枝从白绫上掉下来，对他的话就信了5分。他可能不是永宁，但他是帝王，帝王先考量的永远是这个人怎么用作用最大。活着的永宁比死了的有用，他需要他作为永宁活着。要用他，就要完全确定他是谁，5分并不足以完全证明他不是永宁。他一边让人去查，一边把人养在身边去试探。大燕的皇后很厉害，临死还能做那么周密的安排，陈良查不出头绪。萧贺的试探却很顺利，他对余春枝动了3次心。第一次，余春枝把勺子塞进他嘴里。萧贺帮过很多人，当年他活下来，作为萧贺学了很多本事，却活得浑浑噩噩。他不知道自己冒充的行为对不对。15岁那年，他杀山匪救了一家人，那家人真心实意的感谢，让他心头很暖。他喜欢那份暖，逐渐救了很多人。救着救着，他成了一方霸主，一半因为自己，一半因为萧将军留下的威名。一方霸主能救天下，没什么不好，只除了他救下的人对他只感敬畏。敬畏就是知道他是好人，可还是怕他。手握权柄的人，没有人不怕。可余春枝不怕，他似乎洗衣服有点洗傻了，只把他当一个好人。第2次心动，他骂让孩子赴死的父母不配为人。萧贺不爱他的父母，他无法去爱2个放弃他生机的人。可这世间不爱父母是有罪的。这是第1次，有人在他面前气愤而又理直气壮地骂出他的心声。
这个人有点可爱。第3次，萧贺确定了于春之喜欢他。那天御书房只有他们俩，他在试探于春之会不会偷机密，甚至趁机要他的命。可于春之只是说他叫于春之，他觉得做永明最大的好处是能陪他吃饭。这些年沙场征战见多了生死，有一个人能触及他的心3次。他想他该对这个人好一点，也许他该放他出宫，让他去过一些轻快日子。可他是帝王，帝王先算天下，他不能放他。他的心软没有维持太久，陈良查他的父母查到了，他是于春之。只是很不幸，于春之心心念念的家人全都不在了。所谓乱世，十室九空，很平常的事，可这么平常的事，他不忍心告诉他。那就让他做永明吧，他说待在他身边高兴，那就一直待着。等他们有了孩子，有了新的家人，再告诉他，有些家人不在了。他杀了大燕皇后，留下所有可能认识他的奸细，教他读书习字，努力的像一个公主。他本来留着他，就是为了前朝那些有用的能人。张明公的事，他做到了，几近完美，完美的让他往朝廷上吹风，说他适合为妃，也没什么人觉得不对。那时新朝初开，萧贺知道他只能为妃，他有恢复民生、与民休息的大事要做，无谓跟那班臣子在名分上扯头花。反正他没想过那别人，他已经是个很累的帝王了，回了后宫，只想见那个能让他高兴的人。岁月悠悠，等天下安定，他是帝，他是后，不离不弃。全文完，皮皮听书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每天上新精彩小说，喜欢就订阅吧。